康瑞台风来袭，基隆已经降下间歇性的大雨。市议员曾怡芳在得知市政府公务处河川水利科已经在七堵区自强路堤防护栏上完成打孔的工程后，前往现场勘查，觉得排水的成效相当不错，肯定也感谢公务处河川水利科的努力。自从上次三口尔台风导致大雨滴在路面上，那后来与公务处多次会勘之后，决议我们先由沿岸先把这个孔打出来，然后让水可以泄掉。那今天我们宜芳在台风之前先来到现场看，其实这是有作用的，不会让路面积水，会让路面的积水顺利排掉。那也希望经过这一次的测试，看这样子的办法是不是有成效。由于自强路这里是采取河道分离，也就是道路和溪流间的堤防护栏是没有排水孔的，因此在前阵子山陀儿台风来袭时降下大雨，就算后来旁边的石错坑溪溪水水位下降了，自强路面上还是一样积淹水。因此在市议员曾怡芳办理会勘争取后，市政府公务处河川水利科决定在自强路堤防护栏上至少打两到三个孔，改善下大雨时容易积淹水的情况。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